朋友们大家好，今天是2023年2月24号，埃德蒙顿的温度降到了一年一度最低的，今天加上风效系数可能体感温度达到了-30多度。我们来到了埃德蒙顿西边的 Secord 小区，这里有一批 Sterling Home 会要建成的连体双车库的 Duplex， 我们来看一看，大约会有7-8个单位在这一条街上被要落成了，所以我们来看一看这些房子的进度。房子的面积都在1500多尺，每一个都带着连体双车库，房子的朝向都是前东后西。然后一会儿呢，我们就进到其中的一个样板间去看一看房子里边具体的结构。现在我们就进到房子的内部了，大门的对面是一个衣柜。通过镜头大家可以看到，这是一个非常宽大的一个迎客区，大门的旁边是去到车库的门，在迎客区的另外一端，这个是主层的半卫以及一个储物间，一个储藏间，这是一个真正意义上的储藏间，而并非一个柜子。回到 hallway 往前行进，左手边这里是厨房，一个 U 型的厨房，除了很多的橱柜和 counter space 以外，这里还有一个 cornered pantry， 增加了储物空间。越过吧台，房子的后半部分，这里有可以轻松容纳4到6人桌甚至更大桌子的一个餐厅。另外一侧是简约实用的客厅，我们去2楼看一看。拾级而上，这里是一个 U 型的楼梯，而并非直楼梯，增加了安全性。2楼的中部是一个宽大的家庭厅，适合一家人饭后的放松娱乐时间。房子的后半部分是2个副卧，这里有一张 queen bed。这是另外一个副卧，在2个卧室的旁边，这里是 laundry set full size。穿过家庭厅，房子的前半部分是主卧和外边公用的卫生间。我们先来看看主卧，主卧的面积巨大，有一个 king size 的 bed， 还能轻松的放下2个 nightstand。主卧有 walk-in closet， 这是主卧的卫生间，这里是公用的卫生间。我们再去看一下地下室，这个地下室并没有完成，但是我们可以来看一下结构。地下室也非常的宽大，这里有一个大窗，这里有预设的下水出口，房子的采暖和锅炉设备以及更多的储物空间。房子的面积都在1550尺左右，目前的价格是42.5万到44万之间。欢迎有兴趣的朋友呢，跟我们联系，埃德蒙顿老杨团队780-885-7077。